第六，过中不饮浆，这个不能用五十，他这个五十不是的啊，过中是日中啊，要是五十啊，那在我们中国11点到1点都是五十啊，而且每一天日中的时间都不一样，要差几分钟的，差是3分钟还是4分钟，每一天啊，这个都有差距啊。如果在从前用日晷夜来量这个月太阳的影子啊，看什么时候日中。那现在呢，现在天文台有发现的日历，天文日历啊，每一天都记载得很清楚，那今天日中是几点几分几秒啊。过中呢不饮浆，可以饮水不饮浆啊。浆是什么？有沉淀的啊，像牛奶啊，我们中国人讲豆浆这一类东西有沉淀的啊。糖水可以，糖水不沉淀，那是蜂蜜跟水调起来它不沉淀，这个可以啊。过中啊，一切会沉淀的东西都不吃。第七，着粪扫衣。这个粪扫衣服，人家衣服穿破了不要了，丢弃掉了，你把它捡起来啊，捡起来的时候它一定还有可以用的，把它拆开，破的不能用的剪掉，不要它啊，可以用的把它留起来，将来留的有那么大的分量再把它一块一块缝起来，这就是现在的袈裟啊。小块的缝25条衣，大块的缝7条衣，5条衣啊。所以衣缝起来之后要去染色，不染色就很难看，它织料不一样啊，这个颜色不一样啊，染一染就相同了啊，就行了，这染成咖啡色的啊，叫染色衣啊。淡三衣啊，印度那个时候那个地方是热带啊，四季它没有四季，它只有一季啊，所以三衣就够了。晚上在树下打坐，这个三衣可以做被子盖保暖啊。那么白天的时候呢啊，出去吃饭，这个透钵的时候啊，透钵这是重要的一门功课啊，所以要穿礼服啊，三衣都要穿在身上啊。平常在团体里面听经大7衣就可以了，工作的时候啊5衣就够了啊，1件5衣就够了啊，所以5衣叫这个工作衣，工作服。第九啊，中间座。中是坟墓啊，到什么地方去坐禅呢？到坟墓旁边啊，让你常常想到死，可以帮助你放下万缘啊，放下了贪嗔痴慢啊，他选择这些地方坐啊，树下修，晚上休息的时候在树下。第十一，陆地坐啊，在地面上坐。但坐不卧，第十二啊，这是
佛门里面所讲的不捣蛋呢、休息的时候是坐，打坐，没有躺下来睡觉的，一世苦行，扫除尘累也，沉浸身心，家谢年老，不舍头土。佛名其衰，劝命休息，家谢头土如故。到年老的时候，佛劝他，不必修这样的苦行。可是家师依然不改，一生修苦行，给同学们做好榜样。大家看到他都会提起精神，认真的努力去修行。